干！我一个都没打，就赢了。哈哈！屁耶！我觉得这比较小，比较难看到哎。他从一开始就变那个墓碑。等一下我们试试看都不打会怎样，好不好？一开始都不要按，看会怎样。哦。他不会玩呐、肥威不会玩呐、你要跟他讲怎么玩啊？等下开那个，肥威不会玩呢、你跟他讲一下怎么玩好了。哎，啊，肥威怎么不见了？哎，有听到吗？我有啊，那肥威又不见了、啊。哦，我在摇。奇怪嘞。喂。好，来吧。Miss you。AD 46左右，滑鼠的左键右键。可是他不会讲，他好像没有开语音的，而且只有你看到而已。打慢一点哦，不然他都死掉。打的话，别人的血才会减少。都自爆死掉。你自己自爆的。他怎么都死了？刚刚。他自爆了。肥威反应很慢呢。哦，死掉了。这样子。他小的话，两个人都死了。是不是太快？慢。巨型肥威。啦啦啦啦啦啦啦。干他自己变墓碑。而且他还打，他就打很慢，还变墓碑，你知道吗？你看，不要打快呀、
以后肥位抓到，哇，还要按错了，按太快。嘿嘿。他怎么还没开始？我不知道。没，他在连线。谁就进来？有人加那肥威在干嘛？不知道。巨型肥威 ，Not ready。哇，他不见了啦！你看他要死了。他挂网了啦。谁？肥威啊？哇，又跟你差了600多米。有点难呢。我打快的话，很不习惯这个视角。按错了，shit。僵持不下哦。赢了。不知道，我没僵用。持不下哦。这个游戏就是要稳扎稳打啦。干！